大家好，我是只做健康美食的优公主。今天我们来做营养低卡又美味的咖喱鸡肉。这些是我们要用的所有主要食材。鸡肉我选的是鸡胸肉，它的脂肪含量比较低，是很好的蛋白质来源。这些是搭配的蔬菜，其中洋葱是必不可少的，西红柿呢也建议不要省略，其他的大家可以根据喜好来选择。我们先来处理一下食材，鸡胸肉呢切成小块儿，然后用少量的盐、胡椒粉、鸡蛋清和芡粉腌制几分钟。蔬菜洗干净之后，洋葱切丝，西红柿和其他的蔬菜切成块儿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调味品，其中最重要的一样是咖喱粉。建议大家不要买这种咖喱块，因为它加了较多的油脂和糖等，一块的热量呢就有110大卡。而咖喱粉的主要配料是姜黄粉和大蒜粉等天然低热量的香料，一勺咖喱粉的热量呢接近于0，可以忽略不计。我们今天做一顿的量大概是需要1大勺咖喱粉。这些是今天所需要的所有调味料，大家还可以选择性的加一点牛奶以及葱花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做。我们先来炒一下鸡肉，热锅之后呢，加少许食用油，把鸡胸肉放下去翻炒2-3分钟。炒变色之后，大概7-8成熟就可以盛出来备用了。接下来我们再炒洋葱，倒入1勺食用油，加入切好的洋葱丝翻炒。我们加一点点盐或者水呢，可以让它熟得更快一点。最后炒到这样变软，颜色变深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倒入姜末、蒜末、咖喱粉、红椒粉，翻炒一下，把它们混合均匀。接下来倒入西红柿，加入一些清水翻炒，直到西红柿软烂变成浓稠的汤汁。然后我们加入胡萝卜、花菜和鸡胸肉，再撒一点点盐。因为咖喱粉里已经有少许的盐，所以盐不用放太多，也可以换成酱油。因为西兰花需要煮的时间稍短一些，煮个几分钟之后呢，再加入西兰花。如果太干的话呢，可以再加一点水。再煮个5分钟左右呢，菜就都熟了。我们最后再加1小杯牛奶，可以增加它的浓稠感，也可以去除一点咖喱粉的苦味儿。最后再大火收一下汁，就可以盛出来了。我们搭配上糙米饭，再撒上一点点葱花，香喷喷的咖喱鸡肉饭就完成了。这个做法既保留了传统咖喱饭的风味，又非常的营养，热量也很适中。我们今天用的食材大概是一位男生的分量，加上米饭，热量也只有600大卡左右。好了，我们开动吧！大家喜欢的话，不要忘了给我点赞哦。我是优公主，关注我，让健康的饮食成就更好的你。我们下期见。